火锅，这间叫澳门打边炉。你们看到有3个镜子，就是镜子、窗户、摆子。你说什么？听不到。哦。在干嘛？哎，这是赌场的那个哎，生动帝王蟹。哦，所以自己来这边挑是吗？还是什么？哇，吃火锅的店长这样，太可爱了吧！好了，他们到了。屁啦，这样最好看得到，这是里面比耶。神经病。这个鲑鱼长得很像木瓜还是什么之类的吗？哦，是。还有牛肉、猪肉，哎，鸡肉，还有菜。没有，没有夹子。一次压完，那如果就是有赢的筹码的话，就是看它这个是压1中1，然后这个的话是压1中25。随便啦，没关系。都大吗？好。那今天的话就是大，那我还会再给你小的。中了。哦。全部大了。确定？那就全没了耶，这样。7、8、9小。这边的话就没有了。我在这里。好彩，你看都是你害的。好，换你。这咖啡厅也是超可爱的。哇，这好酷哦！这好像什么莓果还是什么，然后还有焦糖玛奇朵拿铁。加一把 ，OK。我们先加一把。啊？哦。你在整我是吧？我看你是故意的吧？你在干嘛？我现在在高铁上。我到台中啦，开心！我好想你啊，你有想我吗？有啊。哦，好感人哦。哎，我们是口罩族哎。我们今天是素颜美女呢，拜托。很快吗？好像看得到哎。好酷哦，这摄影。录到，他说你很好。现在塞车。我们到住的地方了，我们今天要住在台中，然后我们明天才会去台北。这是我们今天在台中住的饭店的1楼大厅，些茶包、咖啡，还可以使用他们的电脑。好，我们就你是在跟里面的人讲说，就是你要不要让他先出来，是不是？是这样吗？这是凯西从越南回来给我们带的纪念品。哎，那个是什么绿豆什么？绿豆糕，我感觉很好吃哎。开车孤单寂寞觉得冷，自己倒在了人家的身上。我寂寞寂寞就好。我们到乌马了。乌马呢是，如果不是台湾人的，应该都知道，乌马是一个台湾很有名的烧肉店。到乌马了，耶！7点钟。
吃乌马。哎，我们的肉来了，有鸡肉、牛肉。然后，好啦，开烤啦，洪凯，快点！你不是说要服务我们吗？你有病啊！然后乌马现在加购60块可以送海鲜粥，里面超级多蛤蟆，还有猪肉。OK， 我现在。出来，我们出来买饮料。今天不知道为什么很冷，也就是风很大。然后前面这位先生明明长这么的勇，然后还说他会冷啊，丢脸丢到这。凯西，你走路可不可以稍微优秀一点？凯西。算了，人家喝醉。